近日，台湾劳动党主席吴荣元接受中新社《中国焦点》面对面专访，谈及台湾疫情时，他指出，民进党防疫失能对民众造成各种伤害，让民众深刻认清其伪善的政客本质，从而更加小心地检视台独势力和民进党的政策和执政手段。台独分裂势力或民进党的出现，有其历史根源。民进党是台湾本土资产阶级的代表，随着他们经济实力上升，不再满足有财无权的状态，其政治上的反共本能与对西方政治体制的向往，逐渐形成分离主义、一中一台政治路线。随着岛内政权在两党之间的几次更替，如今台独势力已经在岛内做大，在充当反华工具的民族分裂道路上越走越远，将两岸关系推向越来越危险的境地。吴荣元说，劳动党针对岛内当前历史阶段的社会政经情势有一个基本判断，就是统独矛盾是当前台湾社会的主要矛盾，劳资阶级矛盾是当前台湾社会的基本矛盾。台湾劳动党始终坚持一个中国原则，面对上世纪90年代的国际社会主义运动低潮和后来岛内政治社会生态的恶化，台湾劳动党处境十分艰难。然而对于统独矛盾是主要矛盾的论断，随着情势发展至今，其客观性、科学性并不随着岛内政党一时之轮替而有所改变，甚至越来越深刻影响岛内政局发展乃至大众日常生活。吴荣元指出，台独势力明白逆潮流而行必将付出代价，因此民进党当局着力强化安全体制来应对大陆促统的新形势，还建构所谓台湾民族主义意识形态等新世纪版本的反共拒统政策，对外则是更加以美日抗中作为其严密策略。但祖国统一的历史潮流是任何人任何势力都阻挡不住的。两岸关系尽管曲折发展，但大陆坚持和平统一、一国两制的大政方针，并与时俱进提出两岸一家亲、融合发展等对台政策，随着大陆的持续发展进步，终将使岛内民心出现积极性的转变。祖国统一的历史潮流是任何人任何势力都阻挡不住的。